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大。那日本的饭店呢、都是使用这种 FRP 的整体卫浴。今天我们要带大家来看一个后置的 FRP 整体卫浴。好，那当初我们有先预留管线，然后热水器的管线全部都装好了。这个当初在规划的时候，已经有预留了冷热水管，装除了是热水器的地方，啊，这当初都有预先规划好，就是后来就直接把热水器装上去，那安装整体卫浴的，把管线连接上之后就有热水了。那总之，这个 FRP 这种整体卫浴在台湾慢慢的开始流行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大家快速的看一下整个安装过程的影片。啊，我们现在就带大家进去这个整体卫浴里面实际的看看，哦，它是有个维修孔，哦，这个盖子打开之后会可以维修上面的管路、哦，灯线这一些东西。那我们首先看到的就是马桶，马桶它是采用 HCG 合成的马桶。那水箱因为要节省空间，然后要多利用空间，所以它水箱的上面做了一个平台。那这个平台是拿起来，好，哦，这样就可以维修到水箱。那平常时这个放着，上面就可以放，比如说卫生纸啊一些东西。那这些都跟我们正常使用的东西没有什么两样。那这边有加挂了一个 PP 冲洗器，啊，让你可以有时候稍微冲一下地板，洗一下地板。在里面有藏了一个插座，啊，那这个插座就是说，如果你要换免治马桶的时候，就有电源可以使用。在这边也有个插座，然后有一个置物架，墙壁是 FRP 的模具。但是这一间的地板，我们看一下，地板是真的瓷砖，它是在 FRP 上面再贴一层瓷砖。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哦，面盆，然后浴柜，那浴柜下面哦，就是可以再放一些清洁用品啊。这个面盆就是它是按压式落水头哦，按下去，那这样就可以存水。那热水器就在这个的正后方，所以热水来得很快。好，那这个溢水口就是水位达到一定程度的时候，它会帮忙宣泄一些掉。哦，但它跟原本的落水头的效率还是有差的，哦，所以它只是一个辅助用。那现在达到溢水口的位置，它就会流一些掉，哦，但因为它的流水量比较少，它一样是有通风设备的。那这个当初在设计的时候都有先预留管线，风是真的有排到外面去的。那如果说你要装暖风机什么的，你事先讲，其实厂商也是可以帮你规划出来。哦，玻璃平台很长，就是我们刚讲过了，因为厕所太小间了，必须要妥善利用所有的空间，所以这个玻璃平台也非常的长。当然，如果说你有特殊需求，比如说你镜子上方想要装灯啊，这些也都可以。好，就是事先沟通一下。我们没有看到它有拉杆之类的。好，那这个沐浴龙头它就是开水。好，然后如果我们想让下出水的话，转过来它就变下出水。好，那冲澡就转过来，它就变沐浴龙头用。
它的设计是在这里，这种设计是目前市面上比较少见。在转角的地方，它也利用的空间，那装了两个置物架，排水的部分。好，那目前看起来它的整个泄水设计流程就是往这边来，然后这边再流到这里来。那这个落水头，我们放些水给大家看，我们水就放这里，你看它会流到那里去。好，它整个设计，来，我反喷也无所谓，因为它水就是往这边来。我即使从这里放水，我从这里放水，水也是流到那边去。我从这边我放到马桶后面，水也是往那边流。这个整个泄水坡设计的还不错。我们看到了这是给装布帘用的杆子，那它是装斜的，因为就是说我们不可能靠得这么近在洗澡，所以它一个合理的说法是说我们人会站比较后面，所以这只杆子往后退，这个空间会比较大，因为整个浴室空间就是小的，它就是尽量争取比较大的使用空间。那这样布帘是这样斜的，那我们看量给大家看，好像这边是57公分，那这边就有75公分。不过我们使用的是布帘，因为布帘是软性的东西，比较不会说撞到就痛之类的，所以是应该还可以。除了空间小了一点，它跟我们正常的厕所并没有太大的差别。那这间厕所的总宽度是120，总长度是180。那因为这个厕所小，所以它的门就要做外开，它内开就撞到马桶了。这种卫浴设备，它当然也是有它的缺点。它的缺点就是因为它的管线都是走下面，所以它一定要垫高。我们为大家介绍这个 FRP 整体卫浴，虽然它很小，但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该有的所有功能通通都有。它就是适合使用在一些空间比较小的地方，或者是不能先装，或者是后面才想要装。但这个前提是要先把管线配置好，有一些按键是因为有特殊的问题它没有办法先装，所以它就是把管线预留好，等到最后的时候再来装它，在这个时候它就真的派上用场了。其实整体下来还不错啦，你也可以做大一点，不是说它就只能做这么小，每一种状况它都可以克服，就是事先的沟通。今天为大家介绍这个 FRP 的整个过程，整个实际的使用状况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我们是安心整合，那喜欢我们的朋友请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，开启你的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